来，大家好，关于这个 Estima A 小时后面的 S8 原厂正品，我刚安下去1个礼拜，看到吗？漏油啊，180原装多大正品啊，2只漏油，客户跟我做了整套车脚哦，也不少钱哦，这个也是我的粉丝，说我们东西有证有据，我只给你们知道，你们代理商卖原厂的，你们原厂的东西安下去1个礼拜。有问题了，我知道原厂东西你们没保交啊，但是周末你们给我们原厂东西安下去1个礼拜会漏油，这个就是一个问题嘛。然后问到你们讲我们修车不会安进沙，你要知道 S8 上面是有 oil seal 的嘛，对不对？除非它旧了，它就会进沙嘛，没有换套，这个套也是新的 ，S8 是新的，对不对？你们做生意，对不对？不是讲亏得起亏不起，你们也是要负责任啦。你们东西安下去1个礼拜就漏油，原厂呢，你们代理商的所谓卖多大的，对不对？我们是以事论事，讲事实，这样东西就不好拿出来给别人啦，对不对？好的，客户们，你们东西是原厂，周末会1个礼拜漏油，我们都达不到，这样东西就是你们给我们的，也是多大原厂的，你们自己要自我检讨一下，对吗？所有客户，你们给我Jimmy做车脚。我保价你期间不能 claim 东西，我就 claim 给你，这个就是我对你们负责任全部。我们东西清清楚楚，讲保价就保价，你做整套就是有时候老板一点点不是不做，有问题来讲推来推去我也不要，整套有事情哪一个有问题二话不说，一只换一只，亏我Jimmy可以亏没问题，我给到你诚信，我的平台是信心满满给你，我们做生意赚得起亏得起。没有问题的，对不对？大概就是这样啦，不像其他这样有问题推来推去，我二话不说，有问题不说问题都好，你给我做的，我讲保价期间，总之有单我一定保价给你，直接换一只给你，二话不说。这个是我的客户来的，刚刚做好不久，他应该会看到这个视频的。这个视频我是给你们多大代理商看一下，周末你们会拿这样画出来的。Good forever good。